哎呀，我这上年纪了，整不了那些狂野的。就这么，堂哥就是，堂哥堂哥走，嘿，三步一，苍蝇们两样两回头。哎呀，这表多精致啊，这得老贵了吧？嗯，你干嘛？啊，那没事，没别的意思，我尝一下几点了。得亏你运气好碰到了我，下次可要注意了啊。知道了知道了，就你屁话多，我用你。再救我一下。我说怎么最近都挤不出奶来了，这半路上都让你自己造啊。那个我最近有点营养不良，喝点牛奶补一补，自己的奶喝着放心。哈老二，你好好拉车啊，在后面跟紧我。你就放你的心吧，我祖辈上就是拉雪橇的，我不但可以拉，我还可以跑。呀呀呀呀呀，快起来快起来，没摔死吧？这是我的骨头，谁也不许靠近。我是你的腿，别激动，自家人自家人也不行，这次先饶了你，下不费力啊。来，你们两个吃吃这块饼干。喂，大爷，给我，给我。小家伙，你要不要？要要要要要要。大爷，求你了，给我吧。来，小家伙，接着。哎呀，气死我了，我不活了。呀，来，老二，跟妈一起锻炼。妈，我不想锻炼。哎呀，我不行了。不，老二，你行的，快点，来，继续锻炼。喂，把你手里零食给我们，这个是我留着自己吃的。我去，老二让开。我去，你小子混哪里了？很嚣张，来了这儿敢不孝敬你猴爷。来来来，我让你们两个小兔崽子看看，来来来来，吃不着。拿火上烤一下，有点肉味儿。有点入味了。简直是欲罢不能啊，以前我咋没想到呢，我一不偷二不抢的，这也算是吃上烧烤了。不是，你先坐这儿别动啊，你啥时候有件豹纹大衣啊？是不是过年刚买的？你让我看看。你神经病，这我自带的。我不信，脱下来让我穿两天，快点啊。多么美味的小鸟，不，美丽的小鸟啊，我真是爱死你了。你愿意成为我的晚餐啊？不，跟我共进晚餐吗？喂，老弟，老弟别走啊，来来来，下来玩会儿，实在是太无聊了。来来来，下来斗地主，三天一，快点的吧，没什么不好意思的。得劲，从来没这么敞开过吃过冰激凌。一定是我的智商感动了上天，这一眼望不到头啊，得好几次亩地吧，我这下半辈子是有着落了。嘿嘿嘿，听说你打篮球很厉害啊，没人防得住啊，知道还敢拦我，谁拦我揍谁。明天就要去相亲了，先焗个油。那个油门再大点，这上色有点慢，这上色。兄弟，来客人了，欢迎光临红老板，男宾一位。大哥，你这想当皇帝想疯了你！你这身打扮一点都不像人间的皇帝，乍一看我还以为天地银行的行长呢。哎，小老弟，你就放心大胆的扔，我接着录。河北吴彦祖，请赐教。你快点啊，别墨迹。那接着。好嘞，谢谢这位爷。昨天我用这个摇步器摇了8万多步，今天一到公司，同事们就把我围起来了，问我昨天是不是去西天了。看这位大哥的装备，是个行家，对场上这支队伍颇有研究。不过那个大哥，我提醒你一下，这毕竟是公共场合，你注意一下。为什么一直在强调遛狗一定要牵绳子？因为你猜不到你的狗下一步会干什么。一切来的就是这么突然。你就说尴尬不？尴尬不？喂，停车停车。好嘞，那个大爷，你一个人啊？来，小伙子，把这个东西递给我。哎呀，大爷真是老当益壮。来，大爷，你就放这个底下吧。大爷，你个老东西，老 baby。儿子，爸爸回来了，过来让爸爸抱抱。哎呀，我的好儿子，来。啥玩意儿啊？啥意思？四月份了，年过完了吧？大难不死啊，我还活着。哈哈，终于开门了，我7点钟就来了，让我等到现在。那个服务员，给我吞4捆草。啥？这里不让我进？那门口的欢迎过来给鬼看呢、啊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不进就不进，谁稀罕？喂，老板，别睡了，醒醒，到点了啊！醒醒啊，老板，到点了，加个钟。好的，老板，老板大气。看到你的鸟没？往那儿看。在我眼里它已经是我的食物了。今天我给你露一手啊，你拍好了，瞪大你的眼睛看好我是怎么抓它的。哎呀妈呀！